改编不成魔。华晨宇，平凡之路不平凡。华晨宇，上周五，华晨宇于歌手2018舞台带来朴树经典歌曲《平凡之路》，一开嗓，华氏唱腔惊艳全场。花花化身摇滚主唱，充满仪式感的编曲和舞台表演，令现场观众十分震撼。九十后歌坛小天王，名不虚传。每周歌手舞台，对花花的期待已经成为一种习惯。老规矩，先放花花的一版，再放朴树的一版，你的喜好你自己选择。大家周末愉快呀。小哥前来为大家送上本期歌手们的独家高清剧照，速速领取你家歌手的绝美壁纸吧。腾格尔，Jazzy J， 张韶涵，华晨宇，郁可唯。